其实可以直接用手哦，我分不太出来。难怪你会选羊毛跟棉花，对不对？对，很像哈。如何小心？如何小心？这个是我的强项。我觉得我的羊有什么有点过敏。过敏？对，是你。可能是晒太阳或者什么。不，过敏。今天晚上10点，请问今晚住谁家？就在东森超市33频道。